迎来到厨房里的故事。今天我们的嘉宾呢是一对孪生兄弟，他们平时呢在荧光幕上主要是当评委或者演唱歌曲。其实除了他们的音乐才华，他们的厨艺可是不得了。让我们一起来欢迎李伟松、李诗松。嗨，你好。因为你们要来啊，我有点紧张嘞。紧张什么呢？因为平时太熟了，突然间要在你们面前要扮出一个很专业的样子啊，我倒是不习惯啊。哎，不过说起这个啊，今天来到我们节目《厨房里的故事》啊，我就知道你们两位呢都很会煮。你知道我们长期有时候在国外嘛，在北京，有时候在国外想到妈妈的菜的时候，真的是很想念。然后有一次我就主动打电话回家，我妈，我在北京很想吃你的那个卤肉嘞，我想自己在北京学做，你可以教我吗？于是当然可以啦，儿子，我跟你说，你到超市里面去买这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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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回来，妈妈在电话里面教你，一步一步的教你怎么做。现在想到我口水都快流了。是，那您是先第一个先会煮？是因为这一段阻断措施，我在家里就是除了网上教课啊，那么除了做运动啊，那就是跟妈妈学做菜。因为我其实一直都很想学，很想做，但是因为家里的高手太多了，那每一次我都没有机会，所以刚好借这一次的阻断措施，那我就有机会，然后就尝试来做给家人吃。哎，没想到他们说，哎，还不错哎。是那于心感觉就好像被打了一次强心针。那家里其实最会煮的是妈妈，不是你们两位啊。妈妈是我们的师傅。那妈妈擅长做什么菜呢？卤肉啦，还有斋菜啦，然后还有很多，比如说肉骨茶或者一些客家小炒。是客家人嘛？因为我奶奶跟外婆都是客家人。那我很想尝尝，我们现在就过去厨房吧。好呀，OK， 走。啊，我知道你们两位呢在做菜的时候呢是喜欢跟妈妈连线。我们呢已经帮你们做了这件事情，跟妈妈连线了。嗨，你好阿姨。嗨，好，你好。你好。那我现在这里呢就是有一盘这个猪脚啊，那是请问是谁做的？是妈妈做的。好，我要尝尝你做的猪脚，因为待会呢师兄也要做猪脚，对不对？希望我等一下做的味道呢有达到妈妈的75%就可以。好，我就是评判了哈。好，我先来尝一尝。怎么样？很香哎，加上这辣椒干，它有点辣辣的，很开胃。那我们赶快开始哦，看看呢，您煮的卤肉呢，跟这100分的卤肉有什么不一样，好不好？对，好，我们开始。OK， 首先这个猪手要先用这个热水，烫一烫，为了去腥，那同时也要把花雕酒放进去，然后让它能够完整的把那个味道吸收，然后去腥。我们首先是要先热一下这个锅。是，好。那您在北京的时候，妈妈教您了这些开火啦、加水啦，需要妈妈教吗？还是说你只是要把这个大概记下来就好？妈妈讲的每一样东西，我都必须要记住，真的是一步一步的跟啊。因为听妈妈的话的孩子是最乖的。对，阿姨对吗？他不看妈妈偷笑。OK，Anyway， 先用大蒜跟干辣椒先放在锅底先，好，这样。然后之后呢，把处理好的这个猪脚，手啊。今天你做我的 assistant。对，伟松，你干嘛？你要帮忙对不对？对啊，我今天做他的 assistant 哦。然后开始就可以放黑醋。OK， 这个是黑酱油就可以把我们刚才准备好的这个热水，然后把这个热水哈，加到和这个猪手平行，它开始滚的时候开始算的15分钟呢，再检查一下它的那个柔软度。阿姨啊，你在当年哈怀孕的时候啊，知道是双胞胎，辛苦吗？他不知道是双胞胎，不知道的。对，我不知道。你当时的情况是怎样呢？当时是在60年代，根本就没有 scan， 没有像现在的那么先进，没有这种 scan 啊，所以当时只是到听筒听。那后来发现我的肚子肿得很肿啊，肚子很大，就在留医了。
我的婆婆去看我，我吃饱了我的婆婆回家，我就去冲凉，但是几号打我一路走回来的时候，我的那个水袋啊，我推进产房的时候，那个时候是5:50呢，6:25我出事了，你出事了。那时候生了老大，你知道还有老二在肚子里吗？我不知道，还不知道。那个医生说，你还有一个 baby 在里面，还有我还没有出来。我肚子还我分钟后第二个出事，我没有肚子痛。那我们这一组怎么样？你们一直在现在这个锅里面已经开。可以开锅了吗？妈，不，目前不可以开啊，不可以开哦，妈妈可以开啊，现在已经水已经开了嘛，要等15分钟。好，那你们两位双胞胎有没有从小到大一直被人家比较呢？有时候，比如说你看，他弹的这么好，之类的啦，是哈，就比如说在学业方面也是，有的时候，有的时候是他会比较好，然后有的时候就我会比较好，所以其实我们俩。不喜欢，因为这样会加深我们俩的仇恨。你们是同校吗？小学是同校，一年级到三年级是同班，然后到了四年级开始我们俩就分开了，是。那其实我爸爸妈妈当时还挺开心的，因为他不想我们俩呢太依赖对方，是哈。因为小一到小三我们俩就比如说要抄功课嘛，昨天我抄，今天轮到你，我为什么要听你说话？是，结果两个人都没抄。OK， 我来检查一下这个肉的柔软度。好来，哇，那个香味，哇，你看我的眼睛。到底要多长时间才变成这样呢？30分钟。哦。现在我要先下这个白糖，然后盐呢，我也下大概八耶，一个 teaspoon。对。妈妈的味道有了。有了。来，好，把锅。啊，对，再煮多久？再煮多15分钟，再 check 一下。啊，其实啊，你们两位啊，到底怎么样又会一起喜欢音乐呢？喜欢音乐，其实从小我们俩都每一次听到音乐，我们两个人就会动起来。那于是父母亲在我们7、8岁的时候就开始让我们学钢琴。啊，我还记得我们在念幼儿园的时候。那老师那个时候要开始挑一些同学出来为我们的那个毕业典礼做表演，就没有选到我们俩。然后后来我们就回到家，就跟奶奶就是吵闹，就我们要表演，为什么老师没选我们？后来奶奶就说，那你们自己跟老师说啊，说你们要那个唱歌表演，然后在家里先做好准备。那么我就拿了那个 tambourine， 然后他就拿了那个玩具的那个吉他，太阳下山，鸣叫依旧爬上来，花儿谢了，明年你是一样的开。结果老师傻眼了，咦，这两个小胖子还不错嘛，那于是说，好，你们当天就表演这个项目。我跟你说啊，小时候我们真的不怎么会觉得会怕还是紧张的，我们就是非常投入在其中，非常想赶快到我了没有，到我了没有，表演欲那种感觉，你知道吗？那就是奠定了你以后走向音乐这条路嘛。就因为如此，爸妈就觉得说，哎，这两个孩子好像蛮有音乐天分，于是让我们两个学古典钢琴。是，可是当时我发现我比较喜欢听我爸爸常听的那个 Beatles 的那些歌曲，是有 rhythm， 有节奏，我不喜欢那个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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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我看到爸爸在学那个 electron， 还有脚还要玩那个 bass 的那个，爸爸在玩那个，哎，那个比较好玩，对不对？结果我就跟爸说，爸，你这个好像比我那个钢琴好玩呢，要不然我也学那个啦。结果哎，我就开始学那个东西。是 ，OK， 我 check 一下我的猪手，你慢慢聊。OK， 那你就讲你的钢琴啊。我当时在学钢琴的时候，如果不是我妈妈的话，我可能就也跟师兄一样，就是学了一半我就停了。是，因为那个时候就是我的钢琴老师每一次都会跟我妈妈投诉说，哎呀，你的孩子其实为什么每次都没有练，而且我觉得他的天赋也嗖而已。后来我妈妈就因为这样呢，就帮我换了另外一个老师。那个老师一听我弹，他说没有啊，你儿子其实很好。他
他可以去考试，而且不用考 Grade One， 直接可以跟他报 Grade Two。哇哇，真的啊，哥，我还没有讲完，结果我考到 Distinction。哇哇，妈妈，谢谢你 ，I love you， I love you too。我记得有一次就是在学校，我参加歌唱比赛，嗯，那其实每一年我都拿冠军，哇！然后我的同学郑展伦，哦，展伦是你的同学呀、啊，同班同学，他就说，哇，哎，你每年都拿第一，不然今年你要不要来一个不一样？你们考虑自己写歌，然后你唱你自己的作品。后来我就写了嘞，嗯，结果校长就发现，哎，我们学校原来有一个会写歌的同学，嗯，于是就安排我代表学校去参加全新加坡的校园的一个作曲比赛，是后来就拿到了第三名。那个时候是因为我们中学已经不同校了，然后那个时候我在学校里面我是参加同乐队，嗯，当时是打 side drum， 那种 side drum， 然后当时我记得国庆日快到了，每个礼拜六啊就邀请他们到我们家去练团，我们准备一些歌，嗯， Stand up for Singapore， 然后国庆日那天，我们就表演给全校看。哇，没想到中三你们已经这么厉害了。那中四还做些什么事情？中四有一次我们就在电视上看到，我们新加坡首部电视剧《雾锁南洋》，对，我有演。对，就是他们要为了这个电视剧呢，就举办了一个作曲比赛，要发掘更多新加坡的本地的创作人。是。然后我们两个人呢，就各自写了一首去参加。然后后来我们俩的作品都同时进入了 Top Ten。哇。后来没有拿到第一名。嗯。但是从那个时候开始呢，我们就开始为新加坡的电视剧写了很多很多的电视剧。那一年我们16岁。原来你们才16岁哎，这么赶哎。当时候的监制哥哥大。大哥们他们都很给机会，是去邀请我们写歌给其他的电视剧的主题曲。是，等一下，等一下，哎，我闻到香味了嘞，好，你的味道出来了嘞，好，然后把火关小，可以了，然后就放那个勾芡哦，先放3 teaspoon， 一面放一面。一面搅均匀，一面放， okay. 一面搅均匀，然后就关火就完成了。等它冷一点就比较稠了。其实那个酱汁拿来捞饭也是很不错的。是啊。是哇。噔噔噔，这就是妈妈教我煮的客家卤猪手。是时候让我尝一尝。可以吗？可以吗？小心烫啊。有75分。只是我们可能煮的时间还不够长，肉会比这个硬一点，但是很好吃，味道 OK 哈，阿姨可以吗？妈，我给他75分，满意吗？可以，满意满意，谢谢你。好，那你们的故事真的是越听越精彩啊！梦想呢，真的给人带来无限的力量。那这里呢，要送你们一首歌曲，就是凤飞飞的《追梦人》，谢谢。牵引你的梦，不知不觉这城市的历史已记取了你的笑容，红红心中蓝蓝的天是个生命的开始，春雨不眠隔夜的你曾空独眠的日子，让青春娇艳的花朵张开了深藏的红颜，飞去飞来的满天的飞絮是幻想你的笑脸，秋来春去红尘中谁在宿命里安排，冰雪不语寒夜的你那难隐藏的光彩，看我看一眼，把莫让红颜守空枕，青春无悔不死，永远的爱人，让流浪的足迹在荒漠里
写下永久的回忆。飘去飘来的笔迹，是深藏的激情，你的心语。前尘后世轮回中，谁在声音里徘徊？痴情笑我凡俗的人世，终难解的关怀。有些人的梦想就只是想想而已，有些人却可以因为追梦做出巨大的牺牲和努力。兄弟俩到北京之后又有怎样的经历呢？下星期四3:30我们再见。看我看一眼，把莫让红颜守空枕，青春无悔不死，永远的爱人，让青春吹动了你的长发，让它牵引你的梦。不知不觉，这城市的历史已汲取了你的笑容。红红心中蓝蓝的天，是个生命的。